用家己，哦，用家己，所以这足简单诶道理，哦。第二趴，互我拍。公平自由得难求，欠伊心心的拥有，啊，长待得无难求，高中还书路加油。第二趴的歌词，叫咱哦，一个人如果若甘愎自用，得难求。甘愎自用是什么意思呢？以家己的意思做代志，以家己的想法做代志，自愿自转自是，叫做甘愎自用。见过讲袂听，叫做袂当，也叫甘愎自用。哦，那安尼。你讲要求着道，要修道，要办道，真难。道难求啦，这个道，哦，就讲单只求道尔，学修讲大事。哦，所以咱比较不简单，咱人就是因为执着妄想而不能自得。哦，哦，所以呢，咱来学习啥？精神的谦恭，哦。谦恭心诚，那安尼你就能够拥有道。你的心骨得有道吗？有道就是代表你有德哦。有道，然后你德流露出来，你就有德。